你们一个个喊天热啊，天热就不骑车了？一看你们就不是真的爱骑车，这才哪到哪，区39度。我勒个豆！救命！我勒个豆！救命！我勒个豆！救命！我勒个豆！圆圆的脑袋，大大耳朵，笨手又笨脚，跑步像陀螺，一动小脑筋总是出错，想要做好事，但总闯祸。今天受邀来到新大洲本田 NS150GX 试驾品鉴会，我呢是165的身高，这辆车可以全脚掌着地。今天全方位的感受了一下，确实不辜负那么多人很早就开始预定。这辆车其实就是 PCX160的升级，但外观真的是好看太多了。一起来看看它的配置吧。150排量不需要交购置税，搭载的是基于本田160 ESP 加进化而来的水冷4气门发动机。高配版有行车记录仪、全车 LED 透镜大灯、双通道 ABS 加 TCS。座桶放这样的全规后还有很大的空间，而且有一个小细节，它座桶盖自带阻尼，配备5寸 TFT 液晶仪表，无钥匙启动、智能启停该有的都有，按键也很有质感，标配胎压监测，支持手机投屏，自带 T-Box， 配备双通道蓝牙，扶手箱很大，配了双充电口，轻松放下一瓶水。小细节，这里开了一个小口，完全不影响骑行充电。高配版呢还赠送50升的尾箱，用的鹤鹿半热熔轮胎，黑色我觉得是最好看最帅气的。3月价格就公布了，你们猜猜定价会是多少呢？ Everybody, my mom and dad made this new song for my stupid heart. I'm getting praise for my brothers. Let's go! My stupid heart, don't know. I tried to let you go so many times before. Then I got back and told my stupid heart. Too late, already on my way. If you got a friend, I'll get that you can play my stupid heart. 现在我们的赛车已经改装完成了，看看比赛除了车，我们还需要什么呢？连体皮、头盔、手套、胸背板、雨衣、靴子、装备包、膜包、烘干机和运动相机。头盔呢，我最喜欢戴 Arai 和 Somi， 但是 Arai 最小号换了加厚内衬，我戴着还是有点大，所以赛道我基本上是戴 Somi。每天练车出汗真的要用烘干机。这款头盔医生它可不仅仅是烘干头盔和手套，最重要的是臭氧杀菌功能，保证我们装备的干净清爽。皮衣呢，从307、308再到 JP-EVO 定制 ，Cash 家的连体皮衣是我穿过最适配亚洲人身材的，尤其是这个定制款，专为公升级顶级赛事打造，以33组精准尺码系统覆盖了更多身形维度，每组尺码都经过了赛道动态测试，皮质经过特殊工艺处理，抗撕裂、拉伸性和耐磨性能得到了全面升级，第一次穿就能完美贴合身体曲线，还配有可拆卸网状内衬，清洗更方便，而且气囊是放在内衬里面，整体感更强，穿脱也更方便。肩部、肘部、膝盖采用的都是钛齿原创 Tips 滑块，根据人体工学打造了最佳贴合形状和位置。内部还标配了 C12 级护具，具备出色的冲击吸收能力，而且工艺标准高于 FMG 认证。手套、胸背板和装备包也都是钛齿的，最新款的背板外层是可拆卸的，方便清洗，重量轻，厚度薄，还有硬质防护板，而且还是分码数的，有青少年和女孩子专属尺码。膜包呢，我用的是国徽的，雨滴款适合小赛道，这款呢适合大赛道，还可以定制各种颜色和 logo。雨衣是 SBK 的，质量非常好，上身做了腿部固定，高速骑行也不会被吹开。下身膜包处做了弹力开放口，非常贴合。Insta 360和 Ace Pro 的拍摄可以第一时间帮助我们找出赛道操作和路线上的问题。好啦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啦，下期我们谈谈车辆改装和装备的使用感受。报告，过几天要去贵州，10月1号到3号，乐行要在贵州黔东南下司古镇举办国际越野摩托大师邀请赛，听说没有之夜要送27辆摩托车，还有明星音乐节哦。现场不仅有越野赛和特技表演，还有各种摩托车试驾、金卡纳和慢骑挑战赛。
乐行打造了专业 MSGP 级别的赛道，邀请了国内外顶尖车手 PK， 这场视觉盛宴肯定要去现场感受一下咯。嘉年华门票已经上线，抖音搜索乐行摩托机车嘉年华就可以线上购票。10月1号我们不见不散哦。哎呦我的妈！相信你们冬天也有这样的烦恼吧？不要怕，今天教你一招，我这可是新款自带刷头，一定要均匀涂抹，自然晾干。你看，就这效果，小小一瓶，方便携带，能用一冬天。戴眼镜也不怕骑车起雾了，链接就放在左下角，快去下单吧。我们风作伴梦中吗？听啊迎啊最热烈的电话。你呀，写那风月海峡，一路坎坷总要去经历它。买摩托车机和买手机一样，各种功能我用不用的你不管，你必须得有。奇迹 AL6 我认为是目前国内车机天花板，功能多的我都不知道从哪儿说起。先说这个快拆模式吧，非常好用，再也不用担心被盗。如果你有多辆车，那就省钱了，每辆车只需要装上电源线和快拆底座，车机就能随时在多辆车之间自由使用。还有 4G 网络，真正实现全天候在线，打开 APP 就可以精准查看车辆位置，可以实时观察车辆周围的环境，还能设置车辆活动范围，超过范围或者异常震动就会启动录像并推送警报。这次奇迹还跟 Insta360 梦幻联动，不仅能查看运动相机实时画面，还能控制相机，从实时监控车辆状态到紧急救助系统，再从 BSD 盲区监测到骑行安全辅助。奇迹真的是以摩友的角度出发，认真在做每一款产品，这也是今年摩旅我会选择它的理由。5月20号呢正式上市，喜欢的话快去看看吧。嘿，我来厦门参加比赛，托运摩托车当然还是要用绿兔喽。如果生活扛不住，别硬扛，搬过来跟我住，包吃又包住。想看巡航的大高个们可以看过来了，钱江首款中大牌巡航 AK628， 售价25980，偏大框架的运动复古巡航，坐高750，身高175以上的摩友骑巡航再也不用担心像骑狗了。这次的漆面肉眼可见的优秀，搭载270度曲轴异步双缸发动机，超强动力输出，最高时速能达到190公里每小时，搭载了 T-Box， 支持车机互联，标配 ABS 和 TCS， 前刹对向4活塞卡钳，搭配大尺寸打孔刹车盘，散热性能好，连续刹车也能确保性能的稳定，适合城市骑行和运动驾驶。最近在考虑中大牌巡航的摩友可以去试驾一下。如果说你想要一台电自，就是不想要骨架车，还必须要有载物空间，那在新兴国标合规又不妥协的情况下，还真有一辆非常抗打的车。而且我看到大家 DIY 出来的爱车都很好看。那我们看看这辆车，一种小脑筋总是出错，想要做好事但总闯祸。爸爸说我是个机灵鬼，妈妈要多教我淘气包。我是爸爸妈妈心爱的小孩，嘟嘟，这世界有让我欢乐小不了。你们还记不记得之前我3分钟学会了翘头，就是因为疾风的翘头控制系统。虽然我这辆车买早了没有这个功能，但是呢现在可以 OTA 线上升级，我们去试试啊。好，这样就设置好了。还需要这功能吗？这是给我们新手准备的，又不是给你们这些老鸟准备的。小白姐姐，我不是老鸟，你给我玩一下。那我给你设置15度。不用，我要90度。90度，这只能设60度。60度也行吧？也行吧。好玩吗？好玩。多少钱呀？我想让我爸爸给我买一个。啊，让你爸买。这谁家孩子？你让东方教练下来给我玩会儿呗。你给他摇下来。这车里也没人啊，他挡住车了。那咋办呀？来我来查走，你打着我摩托车的人呢？
本事有本招，一点小脑筋。想要做好事，但总闯祸。